奇，美国游。佩奇和乔治正在家里看《土豆超人》。哈哈，快来迎去好莱坞之旅，并参演我主演的最新的影片《太空中的蔬菜》。只要找到这张金奖券，就能获得这个千载难逢的美国之旅大奖了。妈妈，能帮我们找到土豆超人的金奖券吗？拜托了。这个嘛，全世界只有1张金奖券，所以只有最幸运的人才可以找到它。哦，土豆里有什么东西？这就是那张金奖券。这就意味着……没错，这就意味着我们要去美国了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坐着飞机去美国。兔小姐是机长。我是你们的机长，我们很快就要抵达美国了，应该是的。有谁知道美国在哪儿吗？我从来没有去过。你不会错过的，美国真的非常大。是不是那里呀？我来问一下。你好，下面的人，这里是美国吗？是的，女士，是美国。真是太好了，我们马上要降落了。欢迎大家来到美国。兔小姐很荣幸为你们服务。你们想去哪里玩？你说你是兔小姐吗？是啊，可是这位也是兔小姐呀。每座城市都需要有一位兔小姐。说的没错。再见，祝你们玩得开心。这里是好莱坞吗？好莱坞？当然不是，这里是纽约。上车吧，我带你们转转。纽约，这里是一座不夜城。那么你从来都不睡觉吗？哦，算是吧，但只有晚上。哇哦，这些大楼实在是太高了。我们的第一站到了，欢迎你们来到帝国大厦。哇哦，我们可以去楼顶吗？当然可以。要上去喽。你什么工作都得做吗，兔小姐？不是，只做重要的工作。吃冰淇淋吧。哦，好高啊，都已经到天上了。哦，我不敢看。猪爸爸有点恐高呢。但是可以看到很多东西，爸爸。是的，用那台望远镜，你能看到更多。我看到一个高个子绿油油的女士拿着一个冰淇淋，那个就是自由女神像。快看我呀，我现在就是自由女神小姐。走吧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得走了。哦，怎么这就走了？是的，我们纽约人常会说，如果你不动，你哪儿也去不了。走了，走了，马上走。兔小姐，我们接下来去哪里玩？去时代广场。妈妈，你快看，这里有好多灯呀！我想这里肯定有100万个灯泡。我敢说，时代广场是全世界最亮的广场了。哦，快看呐，那个不是土豆超人吗？敬请期待，由土豆超人和薯饼先生一起带来的新电影《太空中的蔬菜》。那就是我们要去参演的电影哦。真的吗？那么你们最好还是直接去好莱坞吧。好的，你能送我们去吗？这恐怕不行，但有其他的交通工具能送你们，1辆房车。房车又是什么东西呀？就像是装了车轮的房子。哦，来，给你们钥匙。你想要和我们一起去吗？去见薯饼先生，当然想，可我实在是太忙了。祝你们过得愉快。谢谢你，兔小姐。哦，我都累坏了。是啊，虽然这里的人都不用睡觉，但是我现在真的快得不行了。在纽约的这一天真是忙碌啊。晚安。晚安。为了后面的旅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现在需要好好睡一觉了。小餐馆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美国，他们要去好莱坞。我很喜欢这辆房车。房车就是一栋你可以驾驶的房子。猪爸爸，我们到好莱坞了吗？我们找个人问问吧。你好啊。哦，
哦，你们好啊，我是兔小姐。哦，这居然是另一位兔小姐呀！没错，有很多兔小姐。我能帮什么忙吗？车子需要加油吗？不需要。吃点东西。那个，我们跳乡村舞吗？我们就只是想问一下，我们现在有没有到好莱坞？没有，夫人，你们距离好莱坞还很远呢。哦，既然都到这儿了，不如就歇歇脚，吃点可口的家常饭来填饱你们的肚子，怎么样啊？好啊，我想我们可以停下来吃个早餐了。太棒了！吃点什么呢？单面煎蛋，双面煎蛋，还是半熟煎蛋，不用烦恼。来份半熟煎蛋，马上就好。煎个鸡蛋，甩一甩腿，一边煎蛋一边运动。那什么是双面煎蛋呢？就是把鸡蛋翻个面煎。谢谢你。那么单面煎蛋是什么样的？就是不把鸡蛋翻面煎，就保持这个样子。那我要单面煎蛋。我也是。兔小姐真的很擅长煎鸡蛋。煎个鸡蛋，甩一甩腿，一边煎蛋一边运动。我真的很喜欢我的单面煎蛋。煎蛋。谢谢你，太美味了。现在我要好好休息放松一下了。那么谁想要跳舞？我很好，那来见见短尾猫鲍勃先生和他的乐队吧。手拉手来往右走，跟上脚步别发愁，左3步右3步，跟上脚步来耍酷。我们一起去跳吧。你们需要戴上帽子。跟你的舞伴手拉手，然后转个圈。转圈转圈转圈。呜呼！一哈！一哈！佩奇，你想不想去唱歌啊？我当然想啦。像在泥坑里一样跳来跳去，像在泥坑里一样恐龙。所有人都来扮演恐龙哦，我之前还从没有跳过这样的方块舞呢。哎，你们能不能小声点儿？我们听不到怪兽卡车的声音了。怪兽卡车。这是一辆怪兽卡车。哇哦，在那些巨大的轮子上面有一辆汽车。郊狼先生将要驾驶卡车越过一个巨大的泥坑。看起来真好玩。猪爸爸，你也可以去试一下的。好吧。太好了！哦，这可有点高啊！猪爸爸有点恐高。你得要开快一点，才能够越过这个泥坑。爸爸，加速！快看呐，爸爸开的卡车正在泥坑里面跳来跳去。妈妈，要不你也去试一下吧？哦，我觉得我们应该继续赶路去好莱坞了。好莱坞吗？没错，我们将要跟土豆超人还有薯饼先生一起拍个电影。薯饼先生嘛，他是我最喜欢的演员了。如果你愿意，可以一起去呀。哦，亲爱的，我也很想去，可是我太忙了。再见了，谢谢你们的光临。谢谢你，再见。佩奇和家人又再次出发前往好莱坞了。好莱坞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美国，他们正前往好莱坞。我们是不是快要到好莱坞了？我不知道，停下来看看地图吧。请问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这又是另外一位兔小姐。一切都还好吧，兔小姐？先生，只有在紧急情况下才能在高速公路上停车，知道吗？可我们确实遇到了紧急情况。我们中了奖券，能参演土豆超人的新电影《太空中的蔬菜》。所以我们得赶去好莱坞。哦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向右转，然后一直开，直到你们看到星星为止。
可现在是白天呀。我说的不是天上的星星，是画在地上的那些。哦，谢谢你，兔小姐。再见。我们要留意一下地上的星星。星星，乔治看到了一颗星星，又有一颗星星。地上有很多的星星，到处都是。瞧啊，那是土豆超人。我是小鸟吗？我是飞机吗？不，我就是土豆。而我是薯饼先生。你好，我是小猪佩奇。我们赢得了能参演电影的奖券，就是那部《太空中的蔬菜》。那我们这就去摄影棚吧，我们有一部电影要拍。这里就是电影摄影棚，我们就是在这里拍摄电影的。哇，就好像我们真的来到了太空一样。说的没错，来换上你们的服装吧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打扮成了西兰花。西兰花妈妈，你看起来真好笑。你也很好笑，西兰花佩奇。嘘，不要在现场说话，我的电影马上就要开拍了。它就是太空中的蔬菜。灯光，摄像，开始。请注意，银河系已经被一大群淘气的胡萝卜给占领了。不是普通胡萝卜，没错，是淘气的胡萝卜群。我土豆超人将要来这里挽救这个局面。还有我薯饼先生也将要挽救局面。我们要怎么做呢？你们是太空中的蔬菜，等我们挽救了局面，你们欢呼就可以了。哦，那好吧。土豆超人，请问你要怎么挽救局面？怎么做我们还没有想到。哦，不是吧？那些淘气的胡萝卜快要把宇宙毁灭了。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摆脱他们？我们可以吃掉那些胡萝卜。可是量太大了。有人吗？你们好啊！这是谁？有些支持者专程来看薯饼先生。这是兔小姐，兔小姐，兔小姐，还是兔小姐。太棒了，他们都是兔小姐。我们几个决定休息一天来调整一下。我们不能错过薯饼先生，他是我们最喜欢的土豆题材的电影明星。你们太好了。你们能帮我们拯救宇宙吗？我们得吃掉这些胡萝卜。当然可以，我们可是兔子，我们喜欢吃胡萝卜。给我留一点吧，我也喜欢吃胡萝卜。看呐，这位是我们那儿的兔小姐。真好吃。我们成功了，我们拯救了整个宇宙。太好了！这都多亏了小猪佩奇。还要感谢5位兔小姐的帮忙。不用客气。其实呢，我是来接你们回家的。这么快就要回去了，大家再见啦！再见。佩奇，你在美国玩得开心吗？开心，实在是太好玩了。那你最喜欢什么？我最喜欢的是什么？我都喜欢。佩奇在美国度过了一段愉快的时光。摩托车旅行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在猪爷爷和猪奶奶的花园里，佩奇和乔治在帮猪爷爷打理他的覆盆子。一只小鸟飞了过来，它看着猪爷爷种的覆盆子。咻咻！淘气的小鸟竟然吃我的覆盆子！爷爷，看来这只小鸟喜欢你种的覆盆子。我也喜欢，我看我还是守在这儿，确保覆盆子不要被小鸟吃掉。猪爷爷，我有一个很不错的想法，我们去露营怎么样啊？露营吗？去露营！我们可以在花园里露营。不要。我们开车出去，找一个合适的地方搭帐篷吧。可是我们的汽车在狗爷爷的汽车修理厂，车子还在修呢。哦，是啊。那骑旧摩托车怎么样啊？要骑摩托车吗？是的，年轻的时候，我和你爷爷经常骑着摩托车去探险。哈，没错，的确很有意思。
可是那都已经过去好多年了，猪奶奶。这就更有理由把我们的摩托车搬出来了。瞧，这就是了。摩托车。旁边这个奇怪的东西是什么呀？佩奇，这个叫做跨斗，你和乔治能坐在里面。那我的覆盆子要怎么办？你不能带着你的花园走啊！别这样，出去转转很有意思的。我也想出去转转，不过既然我们要出去，我就得确保我的那些覆盆子不会被吃掉。佩奇、乔治，你们在花园里玩，我去收拾旅行的东西。好的。好了，爷爷，你在对覆盆子做什么呀？我在保护它们，免得被那些讨厌的小鸟吃掉。你要把它们种在小屋里吗？差不多吧。可以了，东西装好了，我们准备去露营吧。奶奶，你穿的是什么呀？这一件是我的摩托夹克，穿上它骑摩托车就不冷了。吼吼，这下子我的覆盆子就可以平安无事了。我们走吧。非常好，头盔和护目镜拿了吗？在这里呢。在骑摩托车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戴上安全头盔。全员上车。好的，猪奶奶。我们该走哪条路呢？走那条吧。去海边。太棒了！啊，这才叫生活。奶奶骑摩托车，突突突，突突突，突突突。奶奶骑摩托车，突突突，一整天。这是狗爷爷的汽车修理厂。你好啊，狗爷爷，请加满油。猪奶奶，我都不知道你还有一辆摩托车。是的，车你还在修，只能开它了。哦，汽车已经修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开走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们就晚点再来把它开走。我们骑摩托车可有意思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奶奶骑摩托车，突突突，一整天。佩奇和乔治来到了海边。太棒了！就在这儿露营吧。可是奶奶，我们忘记带帐篷了。佩奇，我们带了，这可是一辆非常特别的露营摩托车。你们看好了！哇哦！摩托车变成了一个帐篷。这是一个魔法帐篷。没错，佩奇，我们带了在海边过夜的所有东西。太棒了！猪爷爷，希望你不会太想念你的覆盆子。一点也不想。因为我今天早上的时候对摩托车做了一点调整，我把我的花园也带来了。哇哦！你的覆盆子小块田地。猪爷爷喜欢露营，尤其是还能带上他的花园一起露营。大海的宝藏。佩奇、乔治、猪爷爷和猪奶奶一起在海边露营。我喜欢在你们的帐篷里露营。吼吼，我们也很喜欢。这些年我们露营的地方有大山，有丛林，我们甚至还一起去冰山上露营。可以在任何地方露营，就像在家一样舒服。就像在家里一样，这些淘气的小鸟还是想吃掉我的覆盆子。你们这些淘气的小鸟，咻咻！我们现在可以去海边吗？可以，我们去海边玩吧。我就不去了，我待在这里守卫我的覆盆子。佩奇和乔治要去海岸边玩耍了。乔治，你要小心海浪，它过来了。啊！哦，你们快看，乔治发现了什么？是一根旧绳子，是大海的宝藏。乔治，海浪又来了，快跑！看呐，是贝壳，大海的宝藏，太棒了！小心，海浪又来了！可怜的奶奶，你的脚都被海水弄湿了。是啊。哦，是塑料瓶，它们不应该出现在大海里。这里
个瓶子，里面还装着东西呢。佩奇，这是一个漂流瓶。哦，奶奶，上面写了什么？上面写：“你好啊，我的名字叫做小兔子雷吉，我和我的爸爸妈妈在度假呢。”这个小兔子雷吉是谁呀？我不知道，但上面写着电话号码呢。奶奶，我们可以打给他吗？当然可以。你好啊，我是兔爷爷，请说。请问我们可不可以跟小兔子雷吉说话？恐怕这里没有你要找的小兔子雷吉，不过这里有大兔子雷吉，就是我了。哦，那小兔子雷吉到哪里去了呢？那就是我呀，不过是很多年以前的我。原来我们要找的小兔子雷吉其实就是兔爷爷，那是他小的时候。哦。我们在海边发现了你的漂流瓶。什么？那个漂流瓶肯定是很多年前我扔进海里的。但我们不能再往海里面扔东西了，是不是啊，兔爷爷？是的，大海里的塑料实在太多了。我们在沙滩上找到很多大海的宝藏，大部分是塑料。你捡起来了吗？捡起来了。做得真好，也许你们能用来做点什么，就能像我一样变废为宝。兔爷爷喜欢用废旧物品做东西。没错，谢谢兔爷爷。再见，兔爷爷。那些淘气的小鸟又来吃猪爷爷的覆盆子了。咻！爷爷，看我们在沙滩上找到了什么？是大海的宝藏。确实是啊，做得真棒！哦，如果能有什么东西让我把这些鸟吓跑就好了。用大海的宝藏做件东西吧。哦，猪奶奶，这真是个好主意。我们可以用这根绳子把各种小玩意儿串在一起。好了。猪奶奶做了件东西，可以吓跑那些小鸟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该回家了。孩子们戴上头盔、护目镜。好的，奶奶。全员上车，我们这就回家喽。再见了，大海。爷爷骑摩托车，突突突，突突突，突突突。爷爷骑摩托车，突突突，一整天。猴子咳嗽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这里是佩奇的家。我是一个小仙子。真是个吵闹的小仙子。妈妈，我要用魔法把你变成一只青蛙。哦，天哪，千万不要！要是你把我变成了青蛙，那我就得独自生活在池塘里了，我会非常难过的。妈妈不用担心，只是假装一下而已。我知道，佩奇，我也是假装的，所以我才使眼色。什么？当有人闭上一只眼睛的时候，那就是使眼色，意思是他们的行为都是装出来的。所以说，你只是假装很难过，是吗？是的，我只是开了个玩笑。啊，所以你就是想要开个玩笑而已。但是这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。谢谢佩奇。斑马苏怡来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，苏怡。你好，佩奇。苏怡带着她的玩具猴子。猴子说：“呜呜呜，去我的卧室里玩吧。”你今天还好吗，猴子？哦，天哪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猴子并没有咳嗽，是你在咳嗽。不是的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你为什么要眨眼睛，佩奇？因为我在使眼色，就像这样，闭上一只眼睛。为什么？使眼色就是在告诉别人这是假装的。猴子它确实咳嗽了。哦，是个游戏呀。乔治来了。乔治医生，我跟你说，猴子咳得非常厉害。请问乔治医生，你有什么好的建议来治疗咳嗽吗？乔治，这都是假装的，
所以我们才会使眼色。睡觉觉吧。好建议，乔治医生。猴子现在必须得睡觉了，而且也不可以看任何电视节目。在它恢复健康之前，也不可以去外面玩。谢谢你，乔治医生。猪爸爸下班回家了。我回来喽！你好啊，猪爸爸。爸爸，猴子它生病咳嗽了。乔治医生告诉我们要让猴子卧床休息，而且还不能看电视。现在猴子已经感觉好多了。你们的眼睛不舒服吗？没有，爸爸，我们在使眼色呢。哦，意思是这是假装的。哦，明白了。真是太聪明了！你们今天学会了使眼色是吗？是的。其实今天我也学习了一些新的东西，我学会了像海盗一样说话。哈哈，吉姆小子吓了我一跳。爸爸，你为什么要学海盗说话呢？跟你们说，我辞掉了旧工作，找了一份当海盗的新工作。猪爸爸，这事你不应该先跟我商量一下吗？爸爸在开玩笑了，妈妈。吓了我一跳。哦，可怜的猪爸爸。哦，其实没什么。我刚才不该学海盗的口气说话的。爸爸，你是在假装咳嗽吗？不是的，佩奇，我想我这是真的咳嗽。睡觉觉吧。没错，乔治医生说了，直接卧床休息，而且10年之内都不可以看电视哦。哦，天哪，听起来很没意思。我倒是有一个更好的办法治疗咳嗽。哦，你摆动你的2只耳朵，跳上跳下，然后模仿鸭子叫，嘎嘎嘎嘎嘎。什么？嘿嘿嘿。妈妈，你使眼色了！哦，原来你在开玩笑啊！猪妈妈喜欢开玩笑，大家都喜欢开玩笑。警车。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早上好啊，孩子们！早上好啊，里昂夫人！今天我们有一个特别的活动，要从你们中选几个小朋友和警察过一天。是当罪犯吗？哈哈哈，不是的，弗雷迪，是当小客人。他们会和我们一起坐警车去巡逻，帮助有困难的人。有谁想参加呢？我。好的，就佩奇和弗雷迪吧。这是一辆警车，玩得开心哦！到了孩子们的午餐时间，我会打电话来。没问题，羚羊夫人，待会儿再见。千万别迟到了。今天我们吃三明治，还有果冻。吃三明治还有果冻，非常美味。警察也喜欢吃三明治和果冻。大家再见！再见！我们可以把警笛打开吗？恐怕不行哦，弗雷迪。警笛只有在紧急情况下才可以使用，明白吗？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哦，天哪，这里交通堵塞了。我们必须得开到他们前面去，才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现在我们能开警笛了吗？是的，这就是紧急情况，警笛可以派上用场了。好嘞！快看，这是公马先生，他的汽车抛锚了。警察来了！谢天谢地，你们终于来了！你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我的汽车发生了故障。别担心，公马先生，我们马上帮你解决。谢谢你们。不用感谢我们，这是我们的职责所在。这辆汽车停在了马路的中间，妨碍了其他车辆正常行驶。现在我们只要把汽车推到路边就行了。好了，交通恢复了正常通行。太好了！紧急状况解除。再见，公马先生！再见了！再见！孩子们，你们看呐，我们每天都要处理刚才那样的紧急情况。永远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呼叫所有警察，
呼叫所有警察。那是什么情况？是警察局在呼叫。现在接收信号清晰，完毕。紧急情况，有一只猫被困在了树上。我们又要出警了。那我们这次还可以鸣警笛吗？当然可以，弗雷迪。我们这次要去救一只猫。你好，你好，你们好。请问这里发生了什么事？瞧，猫先生在那儿。喵！猫先生被困在树上下不来了。为什么你会到树上去？我爬上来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时我就是很想爬树。唉，然后现在下不来了。是的。幸好我们可以及时赶过来帮你，对不对呀？没错。我去拿把梯子。你不用害怕，猫先生，我们会救你下来的。紧急情况解除。太好了！对不起，我只是觉得爬这棵树应该挺好玩的。是的，这里有一棵树，感觉不是很好。这个地方不应该种树，很危险。好了，孩子们，和警察工作了一天，感觉开心吗？实在是太有意思了。等我长大了，我也想当一名警察。那太棒了！呼叫警察，完毕。又有紧急情况了吗？我真是太激动了。我是熊猫警官，接收信号清晰，完毕。我是羚羊夫人。佩奇和弗雷迪的午餐时间已经到了。别忘了，今天吃的是三明治和果冻。完毕。快要赶不上吃三明治和果冻了。这对我来说才是真正的紧急情况。那么，我们可以开警笛吗？当然了，警笛就是要在这种时候用的。太好了！佩奇和弗雷迪喜欢警车，所有人都喜欢警车。脚跳，跳着走，双脚跳。佩奇和乔治在花园里玩。你抓不到我，你永远都抓不到我。这是小兔瑞贝卡。你们好啊！你好，瑞贝卡。你们在玩什么？我们在跑步。跑步很好玩，可你会单脚跳吗？是的，我会。跳，跳。那不是单脚跳，佩奇，那是双脚跳。哦，单脚跳其实就是用你的一只脚跳上跳下，就像这样，跳跳跳跳跳跳。小兔瑞贝卡很擅长单脚跳。跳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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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来呀，乔治！单脚跳很简单的，只用一只脚的话也可以跳。单脚跳。单脚跳就是这样，跳跳跳跳跳跳。单脚跳真好玩。这是小羊苏西。大家好啊！你好啊，苏西。你们在玩什么呢？我们在玩单脚跳，就像这样。真是有意思啊！可是你们跳着走会吗？会啊，我们会跳着走。跳跳跳跳。跳跳，那可不是跳着走，只能算搞笑的跑步哦。跳着走是你用一只脚跳一步，接着用另一只脚跳一步，就像这样。苏西很擅长跳着走。用一只脚跳一步，换只脚再跳。快来呀，乔治！乔治很擅长跳着走。我是跳的最高的，我是跳的最远的，而我是跳的最快的。这是小马佩德罗。大家好啊！你好啊，佩德罗。你们在玩什么呢？我们玩了单脚跳，现在在玩跳着走。那你们跳完了吗？没有，我太喜欢蹦蹦跳跳了。跳跳跳！佩奇很擅长双脚跳。单脚跳、跳着走和双脚跳，你们能一起完成吗？什么？就像这样吗？哦，这根本不可能做到的。
我是说单脚跳，跳着走，接着双脚跳，就像这样，单脚跳，跳着走，双脚跳。哦，我来试一下，单脚跳，跳着走，跳。不对，你跳错了。我可以做到，跳着走，跳着走，单脚跳。也不对，跳，跳，跳。也不对。那让我来试一下吧，双脚，单脚跳，单脚跳。不对。3种连着一起跳并不容易呀。跳的时候要保持平稳，就像这样，单脚走，双脚，单脚走，双脚。准备好吗？有没有摇晃？单脚走，双脚。单脚走，双脚，单脚走，双脚。准备好吗？有没有摇晃？单脚走，双脚。佩奇发现了一个泥坑，单脚跳啊，跳着走啊，双脚跳啊，单脚走，双脚跳啊，跳啊，跳。单脚走，双脚跳啊，跳啊，跳。这个才是最好玩的。佩奇喜欢玩单脚走双脚，大家都喜欢玩单脚走双脚，特别是在泥坑里玩。营救兔小姐。佩奇今天来到了图书馆，而兔小姐负责管理图书馆。佩奇、乔治，你们好啊！兔小姐，你好啊！在图书馆里，大家都保持安静，这样才能在安静的氛围中享受阅读的乐趣。这是公牛先生，他来修理图书馆的屋顶。对不起，兔小姐，我正在修理屋顶。那么麻烦你动静小一点儿，这里是图书馆。好的。有紧急电话打来了。你好，这里是救援服务。兔小姐，乌龟小土豆又被困在树上下不来了。我马上就赶过来，我马上回来。麻烦你让大家保持安静。好的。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！乌龟小土豆爬得太高，我够不到它了。我需要开直升机救援，还是开一架飞机呢？对了，用梯子。真是幸运啊！这里就放着一把梯子。好了，修好了，干得真漂亮。梯子拿过来了，大家都往后站一点儿。够到了。兔小姐救下了乌龟小土豆。小土豆，你可真是淘气呀！谢谢你了，兔小姐。这是我的本职工作。你好，这里是救援服务。我被困在屋顶上，我的梯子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真是太奇怪了。不用担心，我这就赶过来。谢谢你。要是没有兔小姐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抓紧了，公牛先生，我上来了。非常感谢你，兔小姐。这是我的本职工作。兔小姐救下了公牛先生。不对呀，这就是我的梯子。没错，你真走运，我找到了它。是啊，我还真是走运。再见。再见，回头见啦。那我要怎么从屋顶上下去？在图书馆，佩奇、乔治和猪爸爸正在安静地读着故事书。在很久以前，这里住着一只红色的猴子。爸爸，有人打来了紧急电话。你好，这里是救援服务，我现在不在服务台，请在哔声之后留言。你好，能听到吗？是我是兔小姐，救救我！你好，我是猪爸爸。请来救救我吧！我被困在图书馆的屋顶上。我们要怎么把你从屋顶上救下来？你有没有直升机或者是飞机呢？没有。梯子也行。没有。我们能做什么？这种话我有点不好意思说出口了，得给我爸爸打电话，求救了。
你好，我是兔爷爷。你好，爸爸。我现在在图书馆，我需要紧急救援。什么？再带一把梯子过来。你说带梯子吗？不要着急，我这就过去。兔爷爷正开着一辆消防车，他要去救兔小姐。消防车上有云梯。大家靠边站，消防车开进来了。你是不可以把消防车开进这里来的啊！嘘，你说话小声一点儿，这里可是图书馆。抱歉。那么，兔小姐在哪里呢？兔小姐在屋顶上。啊，我明白了，怪不得她跟我说要带上梯子。坚持住，我上来了。谢天谢地呀，我得救了！你们瞧呀，兔小姐终于得救了。太好了！爸爸，谢谢你赶来救我。这是我的本职工作。兔小姐和兔爷爷很擅长救援，所有兔子都擅长救援。佩奇的日记。佩奇正在画画。看呐，我画了乔治，还有我。画得真好看，佩奇。在我小的时候，我经常会在我的日记里画画。日记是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一本故事书，记录你每天所做的事情。这个就是我以前的日记本。哦，这一天我起床了，然后在花园里玩。第二天起床了，然后在花园里玩。接着下一天你起床了，然后在花园里玩。不对，接着下一天起床，在花园里玩。然后马戏团来到了镇上，这里有一个大帐篷，杂技演员在里面飞来飞去。哇哦，我也想试试看记日记。是个好主意，佩奇。你可以开始记你自己的日记了。哦，太好了！我以后每天都会在我的日记里画画的。第二天早上，佩奇还在睡觉。天亮了。我起床了，现在我在花园里玩，然后发生了什么？哦，有了！乔治的恐龙发出了但是这没什么有趣的，不能记到我的日记里面。猪爸爸和猪妈妈准备好了午餐。妈妈，已经没有什么事情可以让我记到日记里了。哦。要不你去整理房间？但是要记录一些令人激动的事情才行啊！你当时可是看了马戏团表演呢。我想到了一个办法。猪爸爸，麻烦把玩具筐拿来。好的，没问题，猪妈妈。猪爸爸把玩具筐拿到了花园里。我们要干什么呀？我们可以自己组一个马戏团。快来看，快来看，快过来看！令人惊叹的猪妈妈在你们眼前玩杂技。你们快来看猪爸爸，他正在用4根抛接棒玩杂技呢。吼吼，乔治，你拿住这个圆环。那么现在呢？猪妈妈会从圆环中间跳过去。哦，好的。击鼓声响起，过来了。太棒了！这就像是到了真正的马戏团一样。现在呢，小猪佩奇将要从圆环中间跳过去。击鼓声响起，过来啦！太棒了！现在轮到小猪乔治。过来啦！太棒了！现在该爸爸跳圆环了。是这样的。上次玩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圆环变小了。我想到个更好的主意。爸爸现在要去什么地方啊？哒哒！这个是我的旧独轮车。在认识猪妈妈之前，我可是经常骑独轮车的。猪爸爸，小心一点儿。没关系的，我会小心的。怎么没有刹车了？哒哒！太棒了！
这真是有史以来最棒的马戏团了！现在我有很多事可以记到我的日记里了。佩奇和乔治要睡觉了。今天我先起床，然后在花园里玩，接着马戏团来到了镇上，哒哒！真是忙碌的一天呢。是的，等到了明天，我还要去做更多的事情，然后把它们都画到我的日记里。佩奇喜欢记日记，大家都喜欢记日记。打高尔夫球。佩奇和乔治在跟猪爷爷打高尔夫球。打高尔夫球其实非常简单，你先拿出一个高尔夫球，然后再用高尔夫球杆把球打进洞里面，就像这样。爷爷，你没有打进去。这没关系，我可以再打一杆。爷爷，你又没有打进去。没关系的，你想打几杆就打几杆，无所谓。进了！太棒了！这是公马先生和柯基女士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你在给孩子们演示怎么打高尔夫球吗？是的，我在教他们。哦，希望你们的爷爷教的是正确的方法。打进洞的秘诀就在于要完美的挥动高尔夫球杆。哇哦，你才打了一杆球就进洞了。是啊，这个呢就叫做一杆进洞，真是厉害。爷爷，你有没有打出过一杆进洞？没有，我从来没打过。那就继续努力，老朋友。谁知道呢？说不定哪天就做到了。再见，各位。再见。现在我能试一下吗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你还记得怎么做吗？我记得，先拿出一个球，一个高尔夫球，还有一根棍子，一根高尔夫球杆，然后击打球。哦，这一杆没有打得很远。现在轮到乔治打了。记住，你们想打几杆就打几杆。准备，预备，打！轮到我了。这根本就是不可能的。佩奇，不要心急，我们有一整天的时间呢。爷爷，我感觉有点无聊。哦，那是什么呀？看起来就像是一座童话城堡，那儿有一个风车，还有一头恐龙。佩奇，那是儿童高尔夫球场，是小孩打球的地方。可是爷爷，我和乔治就是小孩子呀。哦，对哦，确实是。那好，你和乔治去那里打。这是儿童高尔夫球场。我们要怎么打呢？这个嘛，看起来应该会非常好玩。先要让球从风车下面的洞穿过去，再滚过那头恐龙的后背，接着进入童话城堡，最后滚进洞里。我先来试试。轮到你打了，乔治。这真是有趣。这是干嘛？猪爷爷，你们在儿童球场打高尔夫球吗？是的。你也知道，乔治和佩奇还小。你真幸运。真希望我们也能在儿童球场打。你们可以跟我们一起玩。哦，谢谢你，佩奇。让我来看看。运气不好啊，老朋友。我就说了，这个更好玩哦。现在是不是轮到你了，猪爷爷？这个游戏还真的不是我擅长的。不用担心，爷爷。还记得吗？你想打几杆就打几杆，无所谓。希望是这样吧。我们有一整天呢。哦，那好吧。哇哦！你一杆就把球打进洞里了。你刚才做到了一杆进洞。
没错，我做到了。这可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打出了一杆进洞，太棒了！真厉害，老朋友。我爷爷是最厉害的球手。猪爷爷喜欢打高尔夫球，大家都喜欢打高尔夫球。爬爬昆虫乐园。今天，羚羊夫人要带着佩奇和朋友们去校外旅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的校外旅行是要去参观爬爬昆虫乐园。可是羚羊夫人，佩德罗到现在还没来。小马佩德罗，你为什么总是迟到呢？佩德罗来了。对不起，我迟到了，因为史蒂文也想一起参加。史蒂文？他是我养的竹节虫。那好吧，你可以带着史蒂文，但是你必须照顾好他。谢谢你，羚羊夫人。大家都做好了吗？做好了，羚羊夫人。那我们就出发了。爬爬昆虫乐园到了。我们会在这个乐园里看到那些大型的恐怖动物吗？哦，不会的，丹尼。我们今天会看到的动物都是那种小型的，而且一点都不吓人。这是狮子里奥。大家好啊！你好啊，里奥先生。欢迎来到我的乐园。里奥先生，你刚才吓了我一跳，知道吗？哦，真是对不起，牛羚夫人。我的名字应该是羚羊夫人。哦，瞧我这张嘴，我必须得牢牢记住，是羚羊，不是牛羚。孩子们知道要来乐园参观，都高兴坏了。太好了，今天他们会看到生活在大自然，也就是野外的昆虫。哦，史蒂文不是生活在野外的啊！原来今天还来了一只宠物昆虫。你好啊，史蒂文。史蒂文说：“你好啊。”好极了，大家上车来开启我们的昆虫之旅吧。我们来到了原始森林，在这里有各种各样的昆虫。可是我怎么一只昆虫都没有看见呢？试试用这个放大镜来看看。放大镜能让很小的东西看起来很大。啊，这是一只瓢虫。哦，真是太可爱了。是的，这片树叶就是瓢虫的家了。史蒂文和我一起生活，他住在我家里，我们会一起看电视。听起来史蒂文在你家过得很舒服。是啊，史蒂文他非常的开心。下一站我们要去原始荒野，在这里我们会看到另一种生活在大自然中的昆虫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千足虫，它有许多细细长长的腿，所以它爬得特别快。可史蒂文就不太爱走路。那么他会干什么呢？史蒂文会一动不动，就像一根树枝一样。啊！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热带大草原，这里住着一种很特别的小昆虫。我的天哪，是一只蚱蜢。他们都是跳跃能手吗？对，没错。哇哦！蚱蜢跳跃的速度很快。嘿，等等我呀！昆虫就是这样的，前一秒还在，下一秒就不见了。史蒂文他不见了。竹节虫史蒂文居然逃走了。哦，糟糕，他会去哪儿呢？也许是史蒂文听到了自然的召唤。可是史蒂文和我一起生活，他一点也不喜欢大自然。别担心，他不会走远的。没错，大家一起去找史蒂文。记住了，史蒂文长得就像一根树枝。这是史蒂文吗？不是。这是他吗？不是。那这个呢？不是。哦，天哪！史蒂文在大自然里迷路了。也许这样最好。动物都更喜欢遵循它们的天性。牛羚夫人，请叫我羚羊夫人好吗？哦，对，羚羊夫人。快看，史蒂文回来了！欢迎回家，史蒂文。竹节虫史蒂文喜欢爬爬昆虫乐园，但他最喜欢的还是自己的家。